爸妈妈我会红了红了，想多红花，我发誓要做老大，慢慢的学着做老大，才发现做到了老大，原来呢我就是老大。OK， chill， yeah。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民币，一切都得靠你自己。我外婆都告诉我说这一条真理，因为daddy妈没出了生命，没东西给你，看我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爸爸妈妈我会红了红了，想多红花，我发誓要做老大，慢慢的学着做老大，才发现做到了老大，原来呢我就是老大。老大就是有气场，老大就是疯了地毯，老大会跟你走上，老大成为了你我的梦想，老大说别老大不笑，整天做着老大梦。想当年老大就靠大脑买了第一台大众，就这个样子放肆看我在 bounce 的不像样子。对，如果我是老大，会有把你的马桶陪着睡，问你配不配，做大哥的滋味美不美？你笑眯眯的还不认真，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民币，一切都得靠你自己。我外婆都告诉我说这一条真理，因为daddy妈没出了生命，没东西给你，看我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爸爸妈妈我会红了红了，想多红花，我发誓要做老大，慢慢的学着做老大，才发现做到了老大，原来呢我就是老大。最开始也是做小弟去顽强生命。Hello， 大家好，今天来自今年分解教程呢是来自编舞，中国有嘻哈的一首非常好听的歌《老大》。OK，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首歌这首歌是比较帅气的，所以说我们在跳的时候稍微加强一个能力OK， 我们第一个动作这首歌也是基本上以歌词来学习会比较好。OK， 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OK， 刚开始我想在双手面前面，我想在迅速拉开，我想在嘟面，双手都学，先看什么动作是把打下去左手嘟下去，然后同时呢，你的腿是嘟面，左脚抬起，右脚重心往后拉，我想在跑车这个感觉。OK， 那接下来我想在跑车里最后你右脚踏5、6、7，我想在跑车里。双手是跑车里，同时头加油，跑车里，再下去。OK， 往右踏5、6、7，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双手来一个蹦蹦棒，蹦蹦棒的时候多下去一点，来蹦蹦棒，再下去。好，然后再看我的腿是从高到低，蹦边踩，身体从高到低这个脚是右脚跟左脚下来，蹦边踏。好，法拉利蹦边过去的时候。同时左脚前让上去，离开，双手合并，右手往边看，蹦，好，蹦，完后从下面头发拉地，定好这个位置，左手再来放松，再经过这个当中是咔蹦下。好的，这是我们第一句，我们看一下5、6、7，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OK， 接下去法拉利想要钱，这边右手拉下来，想要钱，人民币的时候稍微一个实现的动作，想要钱，人民币，同时臀部轻轻的放松人民币，慢一点，人民币擦接下去的重心，臀部从右边拉到左边来，右脚后跟双手再放松感觉，擦边擦，带过来，好，看想要钱，人民币擦，单一下，大边大，双手张开5个指头，把脸朝看上这个，双腿夹起膝盖直，跟相对的往下好 ，OK， 看4遍，想要钱。人民币擦，接下去右手握拳，左手握拳。
穿，一个连穿，蹦蹦蹦蹦两下来以后，同时带动我们的腿是咔颠蹦蹦，跳起来以后把互相拍啊，5、6、7，蹦蹦大大，好，大大公主在这边等最后一个歌词，一切都在靠你自己。起的时候双手自然放松，然后腹部往前顶一次，砰 ，and 头带到你的头，砰 ，and 从这里看，砰 ，and 往前面。OK， 这是我们的第二句啊，我们看一下啊 ，and 下压拳，人民 and 擦 and 擦，砰砰砰砰 and 咔，好，咔，打完以后，接下去一切的靠你自己，我的外婆加我的律动呢，外婆的告诉我，这个律动是左脚右脚，脚后跟上步上，左脚抬，然后双手啊，咔，右手掏，左手在耳朵处，我的外婆的告诉我怎么穿的，外婆的告诉我，一个是没力的，最后一拍的时候左脚抬起来，外婆的告诉我，玩一个再一次我要去 and boom and 外婆的告诉我的这一个真理，的时候身体啊不记得从往后穿，然后它节奏是穿一次站直起来，咔 and 双手再放松，这一个啊身体是穿搭，左脚右脚变一下穿搭 boom and boom and 真理，左手双手插上去啊，是不是 boom and 放长，你瞬间站好 boom 看 OK， 那我们看5、6、7，我的外婆告诉我的这一个真理。好，接下去因为爹地妈咪，今天有一个非常小小有意思的动作，两个双手哒哒哒拉过来，同时你的脚是哒哒哒，右脚扶到垫举头哒哒哒从哪里？好，我们看一下带动屁股腿这一个真理。因为爹地妈咪除了生命啊，今天辅导是不收，双手放在上去，5、6、7，因为爹地妈咪除了生命，双手下去，头下去，除了生命，没啥好给你，双手自然拉起来，然后手肘往下，同时右边腿往上起，没啥好给你呀，没啥好给你，今天有一个非常搞笑的动作，就是没啥好给你，给一个腿部 and 拧巴 and 嘣巴 and 擦嘣巴，因为爹地妈咪除了生命，没啥好给你。OK， 呀，好的，我们现在从我的外婆这边开始，5、6、7，动，外婆告诉我的这一个真理。因为爹地妈咪除了生命，没啥好给你。好，接下去我都快乐的点着左脚右脚，快乐的点着臀部往下蹲，同时上半身做一个环绕，带动头，带动屁股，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之后，这边3个小步子，快乐的点着一圈。2圈，准备站直，站到这边去。5、6、7，我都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手看到双手，从肩膀处哒哒上哈，哈利路亚，我们再压，卡住哈利路亚。OK， 那伴随到下我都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收稳，然后爸爸妈妈接下去 and 爸爸妈妈 and 先往放松啊，稍微有热情，往后延伸走。爸爸妈妈我会接下去，先给2拍 and 哒哒不，右脚踹，右脚跟哒哒 and yes and 哈利路亚 and 爸爸妈妈我会红的，红的像朵红花 and 今天啊。爸爸妈妈都会红的像朵红花，像朵红花，像朵红花，我们用歌词去走。
我又快乐地点着我说哈利路亚 ，and 爸爸妈妈我会红得像朵红花。好，接下去像红花 ，and 嘣，右手握拳，双手握拳，然后重心往前走，嘣，擦擦，左脚在旁边2次，5、6、7 ，and 嘣，擦擦，然后左边1次，嘣，这边点3次脚。 好，记住，右边点2次脚，左边点3次脚。5、6、7，试着做老大，做老大，最后一拍是红心拉他右手啊，扔上去，从头再往下，咔，红心上自然放松。1、2、3、4、5、6、7、8，这种感觉。好，我们来1次。5、6、7，我就是要做老大，静静的我要做老大。 不完了以后，接下去给一个双手再往上走，左脚开始，OK， 5、6、7、8 ，1、2 and 3，这个右脚跟1次 and 3，开始，1、2 and 3，好，我们来5、6、7 and 1、2 and 3，这边要加快一点，小朋友是1、2 and 3，OK， 我们加快5、6、7 and。 好，我们再看1次，5、6、7 and 共同做老大，静静的我要做老大，棒！好，最后老大往右边，boom and boom，3下手，然后跟自由走 ，boom and boom， 身体拉过来，手掌自然打开啊，5、6、7 and boom and boom， 好，手当中有一个擦，非常快加快速度，再。 嘣，定好，一个手上，最后一个 bang， 给他一个 bang， 重心，好，它是1、5、6、7、8 ，1、2 and 3， 咔，嘣，棒，好，用我的去做，这边脚过去以后 ，boom and boom， 嘣，棒，右腿膝盖往放松一点，然后稍微给 bang， 这是我们的第1段最后一句。 那我现在大家把第1段慢慢的练一练 ，OK？ 5、6、7，我想在跑车里，想要无量法拉利，想要全人民，一切都得靠你自己。外婆都告诉我有这一个真理，因为给妈咪除了生命，没啥好给你，我都快乐。 跟着我说哈利路亚 ，and 爸爸妈妈都会红得像红花。我就是要做老大，静静的我要做老大，蹦 and 蹦是老大，蹦，爸。Okay, chill, yeah. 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民币，一切都得靠你自己。我外婆都告诉我说这一条真理，因为 Daddy 妈咪除了生命没东西给你。看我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爸爸妈妈我会红了像朵红花。我发誓要做老大，慢慢的学着做老大，才发现做到了老大，原来呢我就是老大。 好的，那我们现在进入到老大的第1段唱词的部分教学。那学过第1段副歌的同学呢，就是第1段副歌会稍微有点难，第2段会稍微简单一点。OK， 大家看一下啊。最后是5、6、7 ，bang， 老大就是气场，右脚给踏步，8，双手自然放松，老大就是气场，右手握拳敲在左肩，此时身体对上右膝上方。 5、6、7 bang， 老大稍微帅一点，老大就是气场，老大就是风流倜傥，老大就是风流倜傥的时候，双手在你的胸部做一个背，老大就是风流倜傥，倜傥的时候呢，手到按上，负，然后做一个8，底胯，在倜傥的时候，老大就是风流倜傥。
七，bang，老大就是气场，老大就是会踢场，踢场 ，OK， 给完以后，刚才我们做的动作是这个动作，接下去老大肩膀，老大就是会有踢场，蹦蹦看，蹦蹦看，刚才我们是这样做，现在要小手臂动肩膀 ，and 蹦蹦看，好，下去以后，右手跟右脚出，伴随着快速拉出去，5、6、7、蹦蹦蹦，擦，给出去，好，我们看4、5、6、7，老大就是气场，老大就是会有踢脚，让大动作把 A 过来，把 A 过来以后，接下去有一个动作是脚后跟，好看吗？脚后跟、脚尖，同时身体呢给它相对扬起来，咔，咕，咔，咕，咔，同时双手不要伸直，伸直太儿童舞了，然后我们给它一点就是呼 and 呼 and 呼 and 的感觉 ，OK， 5、6、7、8，呼呼，好，呼过两拍完以后转过来，梦想的时候啊，慢慢往下蹦两下，带上往下往下走，同时双手是梦想，拉开梦想 ，OK， 再看4、5、6、7，让把风 and 是你我的梦想 ，OK， 好的，梦想记住这边身体有点往左斜上方面，双手自然放松，再蹲2下的时候也要去梦想 ，OK， 2句5、6、7，老大就是气场，老大就是会踢场，老大不爸，老大是你梦想。好的，梦想完了以后，咔，这个运动，拨，都是脚后跟，踏，脚后跟，踏，脚后跟。现在双手是拨开，打一下，拨开，打一下。OK， 身体起半蹲，别太高。5、6、7、8 ，1、2、3、4，好，以右脚脚后跟 and 放，蹦，交叉一下，然后再推下去。记住交叉的时候不要让身体站起来，要是 and 蹦开。依然在这个位置，顶起来 ，and 做成老大梦，顶起来。OK， 我们再看4、5、6，梦想 ，1、2、3、4 and 5、6、7、8，做成老大梦。来5、6、7、8，蹦擦，蹦擦，蹦，老大梦。然后接下去呢，要放松，让大家 free 随意点，咔咚哒咚，非常好，大 and， 凭着我到大脑板的第一抬大重，这边的时候呢，非常危险的动作，当你做完2个 free， 第一抬大重，好，要做成 beach， 这样一点，稍后在旁边，第一抬大重 ，OK， 开始5、6、7，第一抬大重。的方向是右前左，那我先把它连起来，5、6、7、8，第一抬大重 ，OK， 我们继续往下，第一抬大重以后，接下去这个力先压双手，就这个 bounce， 就这个压，蹦咔 ，1、2、1、2， 先一手往扔，一手往扔，好的，然后我们同步是空点空点。往下推一点，肩膀打开，伴随手的7、蹦擦，加上一个头，5、6、7，就这个样子，就这个 bounce， 这种感觉，5、6，第一抬大重，就这个样子 ，bounce，OK， 做2次哦，5、6、7，就这个样子 ，bounce，蹦咔，右肩给2次，蹦咔。做2次，蹦 and 卡，好，蹦的时候，这个重心往右边点一点，同时又是打1次，OK， 我们来4、5、6、7，就这个样子 ，bounce， 照着这个 bounce， 蹦 and 卡。接下去这一句呢是让大家表演的。如果我是老大，会有巴黎的 model 陪着睡，随里面2卡。如果我是老大。
一个把你的兜兜陪着睡，问你飞不飞？问你飞不飞？双肩再放松，上半身往上提一点，双手再走，左两前，问你飞不飞？做到了滋味美不美？双手再到他这边，摆在这边可以啊，5、2、7，问你飞不飞？老大的滋味美不美？你笑眯眯，笑眯眯，哎，头部再放松，双手在胯上，笑眯眯，笑眯眯，还捂着嘴往后走，笑眯眯，笑眯眯，还捂着嘴。OK，yes， 后面这几句都很简单，让我看大家去表演。来，那我们现在大家从第一段一起来一次，5、2、7，对啊，两大就是气场，两大就是风流技巧，两大不抱，两大不念的梦想耶，不擦不擦吧吧，两大不念的不卡不卡，第一堂大众就这个样子 ，rest 就这个 rest， 如果我是老大，会有把你搂陪着睡，问你飞不飞？老大的滋味美不美？你笑眯眯，笑眯眯，还捂着嘴。老大就是有气场，老大就是风流倜傥，老大会跟你走上，老大成为了你我的梦想，老大说别老大不笑，整天做着老大梦。想当年老大就靠大脑买了第一台大众，就这个样子放肆，看我在 bounce 的不像样子。对，如果我是老大，会有把你的马桶陪着睡，问你飞不飞？做大哥的滋味美不美？你笑眯眯，笑眯眯的还捂着嘴。好的，最后一段呢，其实是跟第一段的副歌是一模一样的，只是最后的结尾都不一样。那我们参考第一段的教学就好了。来，那我们现在看看最后跟大家一起来整一遍：5、2、小眯眯，小眯眯，还捂着嘴。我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命，一切都得靠你自己。why都告诉我，这一个真理，因为给你妈咪出了生命，没想好给你，我的快乐的跟着我说哈利路亚，因为爸爸妈妈我会放弃我的头发，我就是要做老大，请记得我要做老大，蹦蹦蹦，爸爸老大，蹦蹦蹦，哎，最后一个蹦蹦蹦，哎，做老大。最后一次哦，它是咚咚咚耶蹦，最后这个动作咔耶咔蹦，又是要看的，意思 over。想在跑车里，想要一辆法拉利，想要钱人民币，一切都得靠你自己。我外婆都告诉我说这一条真理，因为爹地妈咪出了生命，没东西给你，看我快乐的点着我说哈利路亚。爸爸妈妈我会红了像朵红花，我发誓要做老大，慢慢的学着做老大，才发现做到了老大，原来我就是老大。最开始也是做小弟去顽强生命。